my name. All the people here, you know my name. 个个都想装熟，熟人手让你很有脸。你给我是香点，我们互不相欠。我说什么看什么听什么穿什么爱什么都想来指点。矜持一点，我不是你的谁那个谁，我不会让你消沉。多远一点，你不是我的谁那个谁，你得跟我不上脸。我不想跟你颠，特别他妈浪费时间。给我 shut up， 然后 get up，back up，before 我翻脸。胡说，他们都爱指指点点，看我就像光神灵都不远。不用你说，不用这种表演，这种表演换取你的视线。有种就会躲在屏幕后面，有种我也不会害怕道歉。我的世界一直离你太远，与你在变，红了你的双眼。这度的我何必要说，等不了我不接受。那个有点我嘿。怎么了？boss， boss OK 吗？他会不会死掉？有心不要乱说话啦，快点报警，打995才对。现在叫救护车。不用了，救护车。应该是过敏，我去拿药。哎呀，有心是什么过敏？哎呀，有心 boss， 有心，拿水，水在这里啊，这里。来，喝点水，慢慢来。慢。OK， 不行，没事了。OK， 没事了。放心。OK， 没事了。来。你身上怎么会带有 boss 的过敏药啊？习惯了，以前都会带着，以防万一。如果今天永熙没发作的话，我都忘了自己有带。诺基啊，你不用太担心 ，boss 应该不会有事的。王里面 ，boss 怎么样了？没事吧？他没什么事了，他在休息。哦，那就好。你们也不用继续待在这里，去 enjoy 吧。Olivia， 还是让 boss 多休息吧。我们先回去房间。是，有什么事打电话通知我们啦。啊，哎。若琪，谢谢你。永熙没事就好。嗨，真的好奇怪啊！不知道怎么会无缘无故突然过敏。我也不知道。该不会是选宝的时候，他碰到了什么东西吧？过敏这种事可大可小，会闹出人命的。你觉得我会这样对永熙吗？要是你，为什么要动手脚，把我跟永熙安排在同一组？我答应过要帮你的。谢谢你。你不一样了。什么不一样了？连我动手脚都看得出来，换成是以前，你肯定猜不到。
我已经没事了，不用太担心。刚才吓死我了。如果我知道你对野生草过敏的话，我就不会让伟堂办什么寻宝游戏了。意外的事，谁想得到？再说，是我自己太大意了。是我不够了解你。从现在开始了解我，不太迟啊。若琪，怎么不在房间休息啊？我吃了药，现在没事。那就好。你一直把我的过敏药带在身上。今天真的谢谢你。若琪，昨天有说那些话，对不起。事情都已经过去了，我没有放在心上。你真的没事啦？我真的没事，谢谢。丽轩，丽轩，你站这儿，你不要过来。你先回答我一个问题。好。你觉得我美不美，温不温柔啊？一定是我不够美，不够温柔，那个艾迪才会不要我去找那个杰西卡的。你跟你男朋友分手了？我不是分手，我是被抛弃的。他嫌我烦，他觉得我不够杰西卡漂亮、温柔。我对他这么好，他居然这样对我！我到底要怎么做才可以让他回头嘛？一个会劈腿的男人，你为什么还要挽回？我不甘心。你条件这么好，一定能找到一个更好的。不可能的，我这一辈子都会遇到渣男，除了你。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你还有我，我一直都会在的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我答应过你，会照顾你一辈子的。你先下来，好吗？还是你对我最好。
每次在我最需要帮助的时候，你都会第一时间出现在我的面前。以后不要再做傻事了。你放心，我不会再想不开了。那我先回去工作了，你好好休息。哎，等一下，你不进来吗？你已经很久都没过来了耶。陪我一起喝吧。不了，我得工作。你也别喝了。我们分开应该有1年了吧？准确来说是1年2个月08天了。你还是跟以前一样没有改变，呆呆的。不过我喜欢。可是分手的时候，你说你最讨厌我这种呆呆的样子，一点都不浪漫。我有说过那样的话吗？如果我说过那样的话，对不起嘛。不过我想跟你说，和你分开的这段日子，我经常都想起你。尤其是以前念大学的时候，你每天风雨不改的等我下课，还有一起搭地铁回家。那一段时间是我最怀念的时光。虽然这些年我们分分合合，不过我一直都没有把你放下。我知道你也放不下我的，对不对？要不然你也不会因为1通电话就赶过来找我啊。我是怕你想不开，做傻事。我就知道你还是爱着我的。炫，我……建廷，我们重新在一起好不好？你干嘛不说话啊？难道你不想跟我复合吗？我一直都很喜欢你，只是这已经是第5次了。这些年来，每当你跟你男朋友分手，就会回来找我复合，不是1次2次，是第5次了。所以这一次，你真的不要跟我在一起吗？我发誓，我以后不会再跟你分手了。如果再跟你分手的话，我就单身一辈子。这样你可以放心了吧？爱死你了，还是你最好了。你的感冒反反复复的，都好几天了。只是小感冒，多几天自然就会好。唉，反正脚病是福，就能多休息几天吧。好啊，你就好好休息，我去上班啦。哎，你让我抱一抱去哪？我的病马上就好。喂，过来，进来。弟弟，这是我帮你泡的咸柠鸡，你喝吧。你怎么会泡这个？是妈咪教我的。她说你以前感冒的时候，她都会泡这个给你喝，你喝了感冒就会好。她还说这是我们的独家秘方。喝了你泡的咸柠鸡，美丽一定很快就好。建廷，你有在想我吗？我很爱你哦。要努力工作哦，我会为你加油的。谢谢你，待会聊。怎么了？我才刚做好的计划书，不小心被另一份文件给 override 了。你没事吧？最近心不在焉的。就算了。
轩啊，我现在在工作。若曦，你有没有觉得他最近怪怪的？我跟你说，接下来他会更怪的。为什么？他出现这种状况只有一个原因，那就是那朵白莲花又回来了。白莲花？总之是冤孽，见庭有难。玉贤补习连锁教育集团打算在 Plaza Jewel 开设新的补习中心，而且他们打算跟我们签长约。这家补习中心非常有名的，如果他们真的可以入驻 Plaza Jewel， 一定可以增加我们商场的人潮。他们想租下4楼连在一起的4家店面。4楼啊，这4间店面呢的租约要等到年底才约满，不能拖到年底。补习中心最好的收生阶段就是在新学年开学的时候，等到年底才开始装修，肯定来不及在开学前开始招生。所以我要你们去找这4家店的店主谈解约。如果他们愿意提早解约，我们会额外支付一笔赔偿金给他们。可是这4家店的营业情况良好，而且每个月都有准时交租，我是担心他们不会答应提早解约。玉贤补习中心带来的好处，肯定比那4家店来得多。我们绝对不可以失去这个大客户。可是如果他们真的不肯，我们是不是需要耍点手段？只要不犯法，不危害到生命，我不会干涉你们如何解决问题。我要的是结果。这么早就下班？晚上有事。我听说公司要跟 Plaza Jewel 的几家租户提早解约，我有点意外，你居然会赞成 Olivia 这么做。我没有理由反对啊。你不觉得这么做很没有道义吗？身为公司的员工，就应该为公司的利益着想；身为下属，就应该完成上司交代的任务。至于有没有道义，这一点由不到我来评断。我觉得你不应该这么想。建庭，明天见。哎，你是建庭的同事吗？是啊，我是若琪，你是？我是建庭的女朋友，我叫丽轩。你没说过你有女朋友的啊？其实我们其实我们真的是在一起的，不过因为一些误会分手了，最近又复合了。其实建庭呢，一直都在我的心里，我也一直都在建庭的心里。我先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走吧。轩啊，下次来公司找我之前，能不能先给我打个电话？怎么了？你是觉得我在打扰你和女同事谈心吗？是的，跟若琪没有关系，只是你突然来找我，我没有心理准备。你真可爱哎！见女朋友也要心理准备的吗？丽轩，我还在考虑要不要正式跟你复合。为什么？你不爱我了？不是不爱你，但是你一直这样发简讯，你突然来公司找我，会影响我的工作。对不起嘛，人家是因为爱你才会这样啊。我明白，但是你也知道，我很重视我的工作，就像今天，我根本没有时间。不用担心，我又没有怪你。我答应你，从今以后我会当一个温柔体贴的女朋友，给你空间，不会给你困扰的。真的吗？我们兜了这么大一圈，才又走在一起，我一定会好好珍惜的。
你感冒这么快就好了，看来喝咸宁剂真的很有效。但要谢谢你无微不至的照顾我。若曦，早。早。感冒好多了吗？喝了子宁泡的咸宁剂之后，感冒就好的差不多了。他真的很乖，昨天还打电话问我独家秘方是什么。感冒这几天，他还挺孝顺的。应该的。哦，对了，你刚康复，煎炸的食物不要吃那么多。知道了。还有你的血糖一向来不稳定，甜食方面要多注意，红酒不要喝那么多了。这你不用太担心，我一喝红酒，子宁就会骂我。有时候我觉得他比较像我的长辈。吃了吗？还没吃就一起吃吧。如果你不介意的话。那我不客气了。好吃。偶尔吃一吃可能会觉得好吃，吃多的话就会觉得腻了。其实觉得腻，不代表这个人煮的东西不好吃，只是太容易得到的东西，可能就不会那么珍惜。如果你真的喜欢吃的话，我可以教你怎么做的。不用了，Olivia不喜欢蛋黄酱的味道。看来我们的口味还是比较接近的。跟玉贤补习中心合作的事大致上谈妥了，现在就等伟堂那边的消息。不管怎么样，一定要满足那4个店主所提出的要求，尽量补偿他们的损失。我知道该怎么做。我们今晚是不是一起吃饭呢？好啊，你想吃什么？我想吃法国餐，再来1瓶红酒。少喝红酒吧，你血糖不是很稳定。还是你想吃特制蛋黄酱的三文治，然后搭配独特秘方的咸宁鸡？怎么了？郑雅丽吃醋了？我只是觉得我好像不够了解你。我们要一起过一辈子的，接下来的日子，你可以慢慢了解我。这个世界上，没有任何东西可以跟你比。董先生，如果你肯答应提前解约，我们集团愿意赔偿你相当于你6个月租金的赔偿金。不用说了，我是不会答应的。董先生，如果你有什么额外的要求，尽管告诉我们吧，我们一定会尽量满足的。我的合约还有9个月才到期，你们凭什么要我提前解约呢？如果你坚持不肯解约，我们会考虑调整你的租金，大概要提高20%。调整就调整，租约没到期，我还是要继续在这里做生意。其他住户都已经接受提前解约的条件，唯有孝成甜品店的老板董孝成坚持不肯，甚至不介意我们将租金调高20%。孝成甜品店的位置正好在这4家店的中间，如果他们不愿意解约，即使这3家店愿意解约也没有用。
不管用什么方法，都得说服他提早解约。可是租约上有注明，只要住户不违法或不违反我们定下的条件，我们是没有理由把他们赶走的。董先生已经接受我们加租的条件。如果你把你用在我和永熙身上的手段放在处理这件事情上，你一定可以得心应手的。去工作吧。接下来怎么办？我们需要找出董孝成不肯解约的原因，才能找到解决办法。刚刚Olivia应该是心情不好才会这么说的，你不要把他的话放在心上。放心吧，我不会的。只有没有信心的人才会说这种话来挑衅对方。Sandra 姐，有好料给你，最新的保健品。啊，这么多啊，这哪里好意思？没关系，我家里还有的。那谢谢你啊。不客气。对了，上个月的数据报告你做得很好，分析的也很清楚，可以借给我参考一下吗？可以啊。你要开始做那个香港美食街的数据报告。但是我做到一半，觉得自己做不够好，想拿你的来参考一下。哎呀，我来帮你吧，那你看一看，给你点意见。这怎么好意思呢？举手之劳。那谢谢你啦，你人真好。哇哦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热心，这么乐于助人呢？啊？助人为快乐之本，是吗？当然啦，拿人家的东西当然是快乐啦。但是你能确保以后一直快乐下去吗？你会不会觉得若琪最近好像变了，已经开始会对人耍手段，跟他刚刚进来公司的时候判若两人？所以啊，防人之心不可无，以后你我要对他小心一点。子宁，需要帮忙吗？你不需要这么担心，没事的。你觉得子宁第一次来月经，我们该不该帮她做一次心理辅导？不要大惊小怪啦。真的不需要跟她聊吗？子宁，我倒杯热水给你，你会觉得比较舒服的。宁，安迪Olivia在跟你说话。宁，爹地买了你最喜欢吃的披萨，出来吃吧。宁，爹地进来了。宁，宁，宁。知不知道我差点被你吓死了？要不是你妈咪及时通知我差点就要去报警了。Sorry, Daddy。月经是每个女生一定会有的成长经历。我知道你很郁闷，笑一笑嘛。我是有说过。但我没想到，真的会影响到心情。有时候也会头痛，肚子跟背也会不舒服的。
肚子又痛了。来，以后如果不舒服的话，就按这里。轻轻的揉一揉，应该没事啦。对不起，Daddy，现在才知道，原来有些事情只能是你和妈咪之间的秘密。我知道妈咪在你心目中很重要，这次是Daddy处理的不好。我希望这件事不会影响到你和安迪和Olivia之间的关系。我又没说不喜欢他，可是什么？安迪Olivia对我来说只是一个安迪，跟安迪Flora跟安迪欣雅没什么分别。妈咪虽然现在没有跟我们住在一起，但她永远都是我的妈咪，没有人可以取代她。你是不是想跟妈咪一起住？你不想跟我一起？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当然希望你可以一直留在我身边，只不过我不知道你现在的你会不会更需要妈咪？我真正需要的是我们一家人能永远在一起。是你呀？怎么啦？在里面吐到这样？突然觉得很反胃，想吐，但是没有东西吐出来。是不是吃错东西？我早上吃了一片面包，喝了一杯咖啡，应该不是食物中毒吧？如果不是食物中毒，你又吐成这样，会不会是怀孕了？哇，你吃这么酸啊，受不了。冬阴面嘛，越酸越好吃。哎呦，这么酸你还挤这么多酸干，啊，是不是因为你的心太酸，所以吃酸的食物就不觉得酸呢？我真的不觉得酸啊。怎么了？怎么突然之间哭了？没事，只是看到这些可爱的狗，就想起那些流浪狗，挺可怜的，所以感触比较多。你这么情绪化，小心人家以为你怀孕了。抱歉，没什么。没事。哎呦，你看。哇，要不要打赌？我说这个结局啊，随时会改变的。一看就知道正宫太太要开始反败为胜。如果不是食物中毒，那你要不要去妇产科 check 一下？我都离婚了，也没男朋友，怎么可能怀孕，对不对？应该是最近工作压力比较大，才会不舒服的。没事的。真的吗？头晕、想吐、情绪化，又爱吃酸的。他怀子宁的时候好像也是这个样子哎。不可能，怎么可能？你担心什么？这是一件好事。如果永熙知道了，他肯定会回心转意的。你现在就是手握一个超级武器，这场仗不用打，你都已经赢了。把孩子当手段，不太好吧？爱情和事业一样，都需要超级武器的。现在医院不就知道了吗？
怎么样？若琪怀孕了，Boss 肯定会为了负责任回到她身边。很难说，有些男人是会选择孩子不要妈妈的。我们来打赌，你说若曦肚子里的孩子是男的还是女的？生得出来再说啦。Olivia 的手段啊，你们又不是不知道。我觉得若琪的手段不错啊，懂得利用怀孕来让 boss 回心转意。我相信若琪绝对不会为了抢回 boss 而故意让自己怀孕的。有时候为了赢啊，女人是什么事情都做得出来。我听说若琪怀孕了，是真的吗？已经跟我的老妹证实过了，是真的。是永熙的吧？现在若琪有王牌在手，我觉得她胜出的机会比 Olivia 大。为什么？你还记得之前 Simon 不是说要拆掉生意不好的 Capellamo 吗？永熙坚持不肯，原因是 Capellamo 是那一区居民的共同回忆。像他这么念旧的人，我觉得最后还是会选择若琪和孩子的。德黎送你到这里，你自己进去吧。拜拜。你找谁？请问董孝成在吗？他已经不住在这里了。那请问你跟他是？我是他前妻，你找他有什么事吗？有件事希望可以跟你谈一谈。董孝成的老婆说，虽然他的经济状况不是很好，但是他还是坚持要打离婚官司，为了就是想要拿到女儿的抚养权。那他现在应该很需要一笔钱，说不定他是想提高赔偿金才不肯解约。有可能吧？如果是钱的问题，那就好办多了。董先生，董先生，我们回去跟上司商量过了，为表诚意，我们会再提高30%的赔偿金。不要浪费时间了，我是不会搬的。能不能告诉我们原因？总之不是为了钱，你们给再高的赔偿金也是没有用的。董先生，现在的数额已经很高了，见好就收吧。太贪心的话，恐怕到最后什么都没有了。你凭什么说我贪钱呢？你们女人就是这样的，个个贪慕虚荣，见利忘义，开口闭口就是钱钱钱，为了钱连孩子的生死都不管。这里不欢迎你们，你们走啊，走啊！你没事吧？他刚才的样子真的像是要杀人，如果我们再迟一步，说不定就有血光之灾。你在想什么？他刚才的行为很明显的是有情绪上的问题。我在想，我们可不可以利用这一点来促成解约？所以你刚才是故意刺激他，想把事情闹大。我的确是有想过用这个方式。你现在怀孕，千万不要乱来。我才不会为了工作做那么大的牺牲。所以你接下来打算怎么样？真准备一个人扛下来，当一个单亲妈妈？
突然之间哭了，是不是哪里不舒服？你这么情绪化，小心人家以为你怀孕了。若琪，你是不是怀孕了？没这回事。真的吗？还是你在骗我？你都跟奥利维在一起啦，其他事就不用管。我来这里就是把这件事情问清楚。若琪，我有权利知道。你放心吧，这件事我自己会处理。什么意思？我已经决定把它拿掉。所以你说若琪到底怀孕还是没有怀孕呢？Wake up, wake up！ 若琪，你怎么把孩子带来公司？我是单亲妈妈，家里也没有人帮我照顾她，你们就多多体谅吧。若琪现在需要的根本不是钱，是男人。他说我们有一名员工性骚扰了他的助理 A 人。我？你真的要辞掉国中？不管是上司还是下属，只要不够称职，随时能被取代。我没办法像你这么理智，这么不重感情。是，我知道你很重感情，所以你一直放不下若琪啊。你知道吗？我在公司做牛做马做了20多年了，如果为了这件事情就想把我踢掉的话，那太不近人情了。事情很有可能会有转机呢。